现在在中国的相亲角，俄罗斯美女站一排，乌克兰妹子排一队，个个举着牌子喊结婚不要彩礼，真的不要。旁边的中国大姐们脸都绿了，这还是我大中华的婚恋市场吗？这几年在中国，走到哪儿都能碰见金发碧眼的洋媳妇。以前以为娶老外得砸几百万，现在发现人家自己倒贴上来。在中国的东北相亲角、义乌国际相亲会，甚至云南边境小县城的民政局门口，都能看到外国妹子主动发小传单：我26岁，会做罗宋汤，会挤牛奶，嫁到中国不要彩礼，彩礼倒贴都行。有外国女孩甚至直接甩出杀手锏：莫斯科2套房，家家乡下200亩地，陪嫁。这场面对中国爷们来说，当场原地结婚都嫌排队慢。真相没想象的那么浪漫。大部分来中国的外国女孩，尤其是俄罗斯、乌克兰、越南那边的女孩，其实就一个目的，在中国留下来。虽然中国的护照很难拿到，但嫁给中国人就能办长期居留、陪读签，甚至最后入籍，比旅游签证10天半年强太多了。还有一批外国女孩是真被短视频洗脑了，看到抖音、小红书上中国城市灯火辉煌，高铁跑得比飞机快，手机支付随手一扫就行，觉得中国男人个个都是隐形富豪，嫁过来就是穿越到发达国家，于是带着对东方神秘富豪的幻想就来了。那么中国本土女孩到底感受如何？说是压力山大也不过分。以前她们只有剩女焦虑，现在直接升级成被国际洋妞卷死。中国女生的择偶标准年年看涨，男生车房彩礼存款一个不能少，月薪3万才有资格跟女孩勉强聊上2句，而洋媳妇直接放大招，提出零彩礼加陪嫁房产的降维打击。中国男人傻子才不选洋媳妇。更扎心的是，不少洋妞婚后还真愿意去中国农村当全职太太，生2胎3胎，毫不含糊。当中国国内很多高知女生喊着不要结婚不要生孩子，结果中国的生育率被一群金发碧眼的老外硬生生拉起来了，讽刺不？有娶过洋媳妇的老哥们私下吐槽，由于语言不通，文化差异大到爆，中外婆媳矛盾翻倍。最要命的是，有些外国妹子结了婚就开启国际汇款模式，每月工资哗啦啦往老家寄，一寄好几万，最后发现她来中国压根不是奔着结婚过日子，而是奔着户口本和人民币来的。更有女孩结了婚没2年，人跑了，孩子留给男方，钱也带走了，绿卡到手就拍拍屁股走人。其实真正该慌的不是中国女孩被抢了对象，而是整个婚恋观已经病得不轻。一边是天价彩礼把普通中国男人逼成剩男，一边是外国女孩拿婚姻当跳板，把感情变成交易。洋妞来的再猛，也只是照出了社会的现实问题。当婚姻彻底被金钱和国籍绑架，爱情早就死在起跑线上了。所以兄弟们，与其幻想娶个金发碧眼的洋媳妇，不如先问问自己，你配得上一个纯粹爱你的人吗？这个问题不解决，再多的洋妞来了，也无法拯救中国的婚姻市场。